严丹，你先別過來，太危險。你放心吧，我肯定會沒事的。此法術只有高階上仙才能解，你快去幫我請他們吧。我怎麼能拋下你不管呢？哎呦，這都什麼時候了，你們還在廢話？這神樹怕火，只有用炎咒才能對付，你會不會啊？這種高階仙法我哪會啊？雲墨，你會不會？他怎麼可能會啊？他是水族，而且剛化人，根本不會這個火系法術。那你趕緊去叫人啊！我在這看着他。等我！快去！激动仙君，救命啊！激动仙君，救命啊！好了，都没事了。多謝仙君今日出手相助，若不是您的話，我朋友不是死在魔族手裡，就是被这神树給吸死了。快，沒錯。多謝星君。在下乃藏書閣長師陸明，這兩位仙士都是我的好友，他們最近正在寫一出關於創世之戰的折子戲，所以未守天條，擅闖了禁地。不知星君能否手下留情？若不是你們今夜前來，一定抓不到这兩個魔族的細作。對上我自有說法，你們三人放心即可。是，星君真是德厚流光，我們無不感激。好了，早些回宮療傷吧，下次不可再淘氣了。謝仙君。哎，如此好脾氣的上仙，我還是第一次見。是啊，我之前覺得北冥仙君已經夠好了，沒想到今日才知道什麼是真正的上仙風範。你們有所不知啊，這基督星君還階乃是上仙，且仙法十分高深，僅次於四大帝君，而且為人霽月清風，溫柔風雅，對再低階的仙士啊都客客氣氣的，從沒有人見他發過火。我們運氣真好。這是什麼？印章。印章？對啊，我真身的靈力所化，只要我活着，這印章便會瑩瑩發光。你放心吧，日後有我一日，便有你一日，我一定會關照你的。現下有2件無頭案最讓我掛心，應元君可知是什麼？第一件是細作如何潛進天庭，所以我才帶你過來。魔族之人就是從這裡進來的。這仙界與其他各界皆有結界相隔，9重天與魔族之間的結界更是上世元尊的元神所化，無人可攻破。這些細作法力又不高強，如何進得來？思璇用情至深。他既能將妙法閣的法器丹藥運下界，那他自然也能將魔族之人運上9重天。莫非是他盜用了上古神器無雙鏡？妙法閣遺失的法器當中，正有此物。火德元帥在魔界最偏僻的幽玄之野抓到了思璇。我曾经一直沒有想明白，他為何會在那個地方？如此說來，地崖之下正是通往魔界的幽玄之野。地崖是禁地，長日無人，這裡就是他最安全的選擇。為防魔族覬覦無雙鏡，我已經向帝尊請示，將其銷毀，所以日後再無其他人打開結界。昭聖帝君的神器李晨，有了它，便能掃清一切迷障了。
原来魔族細作就是从这里进来的。暂时不能封，免得打草惊蛇。也对，如此縝密的布防内，魔族细作仍能行动自如。看来这平日里行事定是十分小心。哎，你可有找出其余魔族细作的方法？只需破译传递情报的方式，就能让他们主动上门。这第一案已经有了结果，这第二案，你怎么不猜了？你藏不住话，不需要问。哼，你还真是了解我。我已经按照你说的，派人暗中细细调查过了。贝琴细作伪装成弥罗宫的仙士，当值期间没有跟任何人有過接触，也没有去过任何可疑的地方。他们随身之物也都搜查过了，并没有可传递消息的法器。为了隐藏身份，他们自然很慎重。情報的傳遞，一定是在他們每日必經之地，這樣才不會引起懷疑。必經之地，無非就是這條天街。這條天街所有的宮燈、磚瓦，一處都沒落下，可還是一無所獲。不如我們打個賭，若是我能提前找到這關竅，你就把珍藏多年的那本棋譜送給我，如何？婉清，宮牆上的裝飾是否都是五瓣梅？五瓣梅，應該是吧？這我還真沒留意過。你是覺得有什麼不對嗎？哎，你還沒回答我呢，賭還是不賭啊？為了你好，不賭。怎麼會有6瓣梅花？上仙陶子器與仙魔兩界來往，精通魔族秘要，此物交給他更合適。好。银蛋，湯包好了，快嘗嘗吧。銀蛋，怎麼看起棋譜來了？哎，仇人，還不是那個應元小人，天天逼我下棋。我這點小聰明已經快用完了，再不練習練習，恐怕是應付不過來。銀蛋，如果你輸了，不是就不用幹這差事了？你以為我不要面子的？我絕對不能讓那小人看扁。於墨，那日你被魔族所傷，我思來想去吧，我覺得雖然我們是做仙士的，可是還是要有些仙法傍身比較好。這樣吧，我呢先教你一些低階仙法的招式，以備不時之需。銀蛋，我就不用了，別麻煩你了啊，不用教了。你剛剛翻什麼白眼啊你？你這嫌棄的眼神，我就感覺很眼熟，很像那個玄心崖的那條小黑魚。這可不行啊！於墨啊，我要教你的第一堂課，就是作為神仙，我們要謙虛。起來，讓我們練習起來。我們的真身呢，是動植物，所以我們在休息的時候要分五行。我屬木，你屬水，這個你懂吧？我知道，水潤則生木嘛。我忘你。閉嘴。我說話的時候不能插嘴。你問我啊，好了，總之呢，萬物都有它的靈性，可我們呢，要控制我們體內的靈性。看好了，像我這樣啊。順其而動。哼，剛剛我呢，只是小試牛刀了一把，厲害吧？你的功法真是高超啊！一般一般吧，你也別閒着，趕緊試一試。
按照我刚才教你的，第一次蠟烛不灭也不怕丢人，来吧。哦。哼，嘿，挺厉害嘛。啊，还是你教的好。不好，我们被人发现了。哎呀，我们被结界包圍了，怕是出不去了。就算没有结界，也只有一个出口啊！出去能被撞上，傻呀！躲起来。汤还是热的，他们肯定是躲起来了，给我搜。是。我倒是要看看，究竟何人如此大胆，日日来我店内偷吃。等我抓住他，看我不把他炖了。哎，咱好像这样躲着也不是个事儿。这样，我一会儿先出去认罪。我被抓走了以后，这儿的结界自然会撤。你到时候趁机跑出去。不行，严丹，我们说好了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行了，我是掩血天空的人，就算我被抓了也没事儿。而你不同，你的身份不能被暴露，尤其是太游阁的人。好了，你放心，我这次能保护自己的。我做事，你放心。好好藏着。来吃饭啊？哼，好巧啊，大胆仙子，竟敢在我店里偷吃！哎，若不是今日撞破严旦小仙偷偷煲汤，我们还被蒙在鼓里。帝君为6戒日夜操劳，却连这一小碗仙羹都不肯麻烦我們天膳殿，小仙實在是既感動又愧疚。我作為天膳殿的掌事，不能第一時間察覺到帝君的需求，失職，實在是失職。是是，哎，帝君，您今後有任何需求，盡管派人來說，我天膳殿上上下下幾百種仙羹菜肴，定讓帝君滿意。紫懷仙君，你誤會了，嚴旦偷做宵夜之事，本君並未授意。啊，這到底怎麼回事啊？帝君，我萬萬沒有想到你是如此之人。我嚴旦辛辛苦苦起早貪黑，就為了給您做飯。我這雙手，不知道被燙了多少遍。而如今，您卻為了您的面子，不敢承認。啊，真是我本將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溝渠啊！紫懷仙君，你要為我做主啊！你要讓九重天上下所有的人看一看，我們的帝君竟然是如此之人啊！哎呀，算了，我什麼都沒看見，什麼都不知道啊，什麼都沒看見。帝君，告辭，告辭，走了，小心告辭，走了。自保而已。戲是稍微有點過，但是也沒辦法。哎，帝君，我知道您大人不計小人過，肯定不會把此事放在心裡的，一定會原諒我的，對嗎？還有，我向您擔保，這個紫懷仙君絕對不會把此事說給別人聽的，您放心吧。小小仙使，大誑語，魑魅心識。既然如此，那偃虛天宮所有的宵夜就由你來負責了吧？啊？哦，從明日起，每日多加15套棋譜，不抄好不准睡覺。下去吧。是。
在衍虚天工作室也太辛苦了吧？要不然换个地方？不行，在没有揭开番规君完美神仙的假面之前，我绝不离开。啊？而且人证我都找好了。只要我们帮他修出仙身，不仅以后没有人再敢欺负他了，而且他还能帮我一起指证番规君的怪癖。那你要干嘛？哼。等着看。哼。严丹，你从没有学过医，如此贸然施针，恐怕对小龟不好吧？这有什么不好？修仙之旅哪有那么容易的？况且，如果他以后修成人形的话，还要感謝我呢。瞧着看。被你扎死了。不能够，那典籍上就是这么写的。哦，不行，我得救他。哎，不行，你千万不能再动了。没把他救活了，你再死了，你们两个同时撒手人寰了。你把我一个人留在这个房间里面，那么多仙官过来查我，那我不是太惨了？那现在怎么办？来，要不然给我看看。现在你的真力还未生效，说不定我跟他多聊几句，他便会好起来。行。龟小弟，龟小弟，你看严旦对你多好啊，你不要辜负他的一片好心。你快睁睁眼，伸伸腿，然后加油加油！龟小弟，站起来，快站起来！行啊你，同为水族，果然心有灵犀。你这个小乌龟，我之前跟你说话，你怎么都没有反应啊你？不行，我得再試試。严旦，不行啊，這小仙龜也太小了，說不定一夜之中承受不了那麼多刺。要不然你讓它再修煉2天，到時候等它修復好了，你再玩。也行，反正它現在在我房間裡養着，我隨時都可以助它修煉。不過，在它修出人身之前，我定不會讓番規君好過。翻了！小烏龜啊，小烏龜，我以為帶你出了玄心崖，你就可以脫離魔爪，沒有想到映月那個小人還是不肯放過你。行，你行啊。哼。這杯是帝君的雀舌茶，這杯是基督星君的六物茶，二位慢慢享用。之前的密鑰已破解，他們果然是雙管齊下。另一隊人已經趁着各宮變換法器之機，將這紫微瓶填進了妙法閣的焚毀名錄當中。
昆仑神樹的枝葉若入紫微瓶，可煉制出破魂伤魄的毒药。若投入大战的话，死伤人数不可估量。是啊，我也按照之前的计划，让陶子气将神树枝叶得手的消息放了出去。他們對於這煉制破魂之毒如此勢在必得，想必負責銷毀棄用法器的淺雲宮中，也必定有他們的內應。此危局已經布下，只待他們出奇，我們此局便能破功成功。我說应渊啊，你怎麼趁着我專心說話的時候又贏了啊？基督星君，你也说了半日了，口肯定渴了，喝口茶润润喉吧。帝君，您也是润润喉吧。欢亲，今日我倒想尝尝你的六物茶，不如我们换换。好。且慢。基督星君，小仙知道您只爱喝六物茶，小仙再去给你们加一杯就是了。想拿着我的衣服去哪儿啊？哼，帝君不是总是嫌弃我给您修补的混元玉带不够好嗎？这不，把您的衣服拿回去好好学習學習，免得這腰帶啊第10次被打回。你少玩花招，將心思放在修行上，腰帶早就補好了。哦，那還不是帝君您先整的我呀？我不過是自保罷了。再說了，我不過是一個仙力低微的小仙士而已，自然沒有什麼能夠拿得上台面的法術嘍。不像您，您是高高在上的帝君。難道您不知道嗎？這自古啊，君子就該讓着女子。本君什麼時候說過自己是君子了？小人，那是我姐姐給我繡的，你還給我。什麼時候學好了規矩，再來問本君要？那衣服也不還給你，小人！帝君，終於懂事了。當然了，俗話說得好嘛，冤冤相報何時了，一山更比一山高。您就別跟我這個小仙見識了，是不是？孺子可教。過來。帝君有什麼吩咐啊？伸手。這是什麼法寶啊？無功不受祿嘛。
您这么一給我，突然有點不好意思了。15。你幹什麼？這叫不離着，我在上面施了不離锁，只要你靠近我15步以內，就會像方才那樣飛走。我跟你拼了！小人，你这个小人！究竟是何人？为何擅闖我魔族領域？爾等微末小卒，怎配與我講話？仙官，仙官手下留情！有眼無珠的東西，衝撞了長老貴客，還不快速速退下！各部長老已在會兵，大祭之日即將來臨。說話長老心急如焚，正等着您來呢。邪神殿下，司玄偷無雙鏡，確乃我命人所為。冉青之結界今朝成了魔界之困，我族不得不求自保之本。石破谷如今是魔界領地，他神界、仙界屯兵可以，為何我魔界卻要龜縮呀？招兵10萬，屯兵50萬，你真是要自保，還是要謀反？如今謀反便是自保。玄香，你是我魔界至尊，你功力之高，與那應淵帝君也難分伯仲。怎麼鴻鵠之身，卻只有燕雀之志？殿下，冉青已亡，如若你能效仿修羅族玄燁，原來你是這番主意，看來我早就被你算計了進去。殿下，司玄已死，魔兵已征，帝尊必要追責。殿下與其負荊請罪、忍辱討好，何不放手一搏，殺出自己的一番天地呀？玄香，帝尊傳書。應淵帝君着手徹查那些潛伏在仙界的魔族人士，恐怕是保不住了。如果內位肯出手相助，碩華長老是想為這幾個走卒冒着大計湮滅的風險嗎？帝尊昏庸，仙神霸道，致使6界鬱結。此計若要依，當下猛藥，慘死的勇士更能夠點燃沉浮多年的魔族子民心中的熱血與怒火。我不會令他們白死的，只是沒有無雙鏡，我們日後如何攻上南天門？縱使冉青神力貫世，如今數萬年過去，
结界早已没入，届時我们里应外合，自有破解之法。只是事到临头，邪神玄香掙扎不决。寿华长老需为魔族千古狠下决断。若是这些魔族勇士的牺牲都无法唤醒邪神的心，想来这6界之中，唯有那仙使陶子气的命，能使邪神回心转意。此法倒好，待我回去禀报再论。大祭之绝不能变，早不得也晚不得。长老还需再忍耐些时，继續籌兵練兵，激將邪神。我們也自會在仙神之界依計部署，待到戰場重聚，魔族多年恥辱，定能血洗。15。你个小人！我要学習，我要復仇。好好說話。有沒有那種不用近身並可以一招制勝的仙法秘籍？給我拿來！哎，你第一天認識我呀，我對修仙不感興趣。如果說我的復仇對象是應淵呢？你感興趣嗎？你終於開竅了，我等這一天已經很久了。哼。你有毛病啊！迷人法則，我說的是在武力上一招制勝的，不是在容貌上，好不好？勾引帝君那可是重罪，是你不想活了，還是我不想活了？可是，做跟班不是你的夢想嗎？你放着應淵君這麼好的靠山不要，你非要找他比武，那你直接去天刑台找個痛快。好，我去找。找到了，我看哪本哪章啊？全部啊？要學仙法不修內力，那簡直是紙上談兵。還有陰陽五行、奇門遁甲，這些都學完了的話，不出意外，你還是會被應淵君一招出去。要不，你再考慮考慮我的迷人法則？不考慮，這些我全戒了，拿給我吧。巧了，這些都是名錄，書籍在偃虛天宮，你只有找應淵君借。不，你這兒一本漏網之魚都沒有嗎？畢竟這都是中高階仙法。也許應淵君早就預知到有你這麼個美人姐，天意呀！哼，若真有天意，那我嚴誕便是他應淵小人天生的克星。邪神雖上書陳情，稱自己並無反意，然據使節陶子氣所查，魔族各部長老正在大肆徵兵。更是在這勢破谷中屯兵10萬。魔族長老中，主戰者甚眾。若是拿思玄之死當借口，屯兵徵兵的話，逼得邪神不得不戰，那此事就麻煩了。哈，邪神向來性格孤僻，深居簡出，與天上的仙神也並無交集，恐難測其真心。不如我下界一趟，去探探虛實如何？這麼多典籍，這得抄上半個月吧？這小仙子犯了什麼錯？元旦，這本小寒經抄完了，不如借我看看。抄的真好呀！可以。是啊。這本《鳴羅六則》我一直想看，能不能也借我看一下？我也要。
多謝啊。上身微拳，气旋六腑，然会双腕。好聪明的丫头！这小寒经能使仙力精纯，更是驾驭神器李晨的不二法诀。一个小小的仙士，竟然能碰上这样的典籍，看来这不是法，是赏啊！当然是法，他聒噪得很，讓他抄書，我也能清靜一些。尹元君愛清靜，我卻愛熱鬧，不如把這小仙子送到我宮中如何？不送，他既是我收來的，他的聒噪，當然是由我來治。哼。上身微拳，气旋六腑，然会双腕。学得挺快嘛，可惜腕力太弱，底盤不穩。你諷刺我，你這個小人！有嗎？哎，別過來！有本事你把這個破鐲子給我扔掉，我給你單挑。那你有本事自己摘，本君等着那一天。哎！迎灯姐姐，姐姐升官大喜，百事順意，連姿容神氣啊也遠勝往日。你我都出自帝君門下，何須行禮？必矣。姐姐自離宮後，一早考取仙階，升任仙官，如今啊已是一閣之首，可見這偃虛天宮眾多仙士，帝君對姐姐特別的不同啊。帝君可在宮中？啊。此布面以卷雲絲柴軟金所製，刀劈劍砍不損分毫。忍冬纏枝紋為底，綴以紫微晶、赤靈石等諸飾，有清新凝神之象。此布面從裝飾到鑲嵌，都是銀燈長侍親手所製。混元玉帶破損，雖為無知仙士嚴誕所為，但妙法閣仍有失察之責。這忍冬紋乃帝君舊時最中意的，銀燈如今不能侍奉在側，帝君常意是至天明，唯願這安神之物能助帝君安眠。不必了。那仙士雖無知魯莽，但已經將玉帶補好。這布面美儀過重，甚是鋪張，本君消受不起。這漢淡繡樣過於輕浮，針腳又如此粗鄙，怎可為帝君所用？帝君若不捨舊物，銀燈已帶了金線銀絲，願親手修補，必使帝君滿意。帝君，帝君，严旦已將您交予的仙法典籍全部謄抄完畢，您是否要現在檢閱？一個因錯罰入宮服役的低階仙士，
憑何能接觸到延續天宮的典藏仙法？別動！操控術！让你犯規，讓你破我棋局，讓你逼我缝衣服，拿箭射我是吧？看我怎麼報復你！哼！老天有眼！这颜淡心思竟如此恶毒，毫无规矩体统。当延续天宮是什么地方？我即刻替他去天星台領罰。不必了，是本君要同他比試的，他是贏了。帝君，此舉有違天條。銀燈，你早也不是延續天宮的人了，非一宮之主，你卻在此智慧，此舉乃僭越之罪。本君沒工夫提你去天刑台領罰，退下。哎，现在的仙子脾气还真是喜怒不定呢。我得把操控术交给芷溪，这樣日後她也能防身。陆景等會兒會把清心咒送到你屋裡，抄10遍。對了，清心咒有16次。你這小人，有本事出來單挑啊！你躲在裡面算什麼英雄好漢啊？都搬出去，都搬走！哎，快去啊！这，住手！你是誰啊？憑什麼拆我們台、搬我們東西啊？就憑我是披香殿的管事。披香殿管事？哎呀，他這是要幹那不誤會一場嗎？我呀，顏淡，您不記得啦？我還讓陸明給您送了好多法器呢。什麼法器？話可不能亂講。反正這以後不讓拍戲，你趕緊把東西都搬走，不然我可都扔了啊！哎，那你收法器的時候怎麼沒這麼說呢？再說了，披香殿空置了這麼多年，你為什麼不讓我們排？哪怕空着，也輪不着你。天條明示，唯有已獲仙階、位列於副長侍以上者，才有資格借用宮殿。怎麼？未升仙階，便連行禮也不會嗎？你該好好請教請教你的姐姐芷溪，她行禮倒行得頗有幾分奴才相呢。參見銀燈長侍。不過您剛剛有句話說的不對，我姐姐不是奴才，我姐姐是妙法閣的副長侍。雖然我沒有考取仙階，但是我讀過天條，天條有言。眾仙有仙階高低之分，可人卻無貴賤之別。那天條有沒有告訴你，仙法也分孰強孰弱呀？這快想想辦法。怎麼辦？心訣中說，逆轉周天，力轉靈竅。為什麼我卻周天乏力？先氣凝天穹，再行逆轉，然後是飛鴻於胸。
绯紅於胸，虛懷於外。长师，帝君，帝君，严旦是我宫中仙使，若是犯了错，我必会管教。几时轮到妙法阁出手教训？疼吗？您都不敢说疼。该疼。欺凌仙使，骄横刻薄，这不是一阁之主应具之德。思璇触犯情戒，是你告发，他确实有错，我唯有一叹。但是本君的人，你动不得。送长侍回妙法阁。是。你是小寒精啊？银灯常年苦修小寒精，我也就跟着学到了些皮毛。倒是你呀，来了延续天宫后，见识倒是长了不少嘛。别提了，应渊那个小人天天罚我抄书，想不长见识都难呢。小寒精是万年前的古籍，按照当时的修炼之法，肯定跟现在完全不一样了。如果真的要练的话，连口诀都要变一下了，麻烦得很。你倒是抄书抄出了不少见识嘛，说来听听吧。比如经上说先天机后玄苍，可是在我看来，如今天庭众仙的修炼習慣应該是先玄苍後天機，不然氣息會凝滯，而且威力也會減損的。這些是帝君點化你的嗎？當然不是了，那個小人怎麼可能這麼好心？都是我自己研究出來的。你呀，修為不精，上來就接觸到這些高階仙法，容易糊塗，而且你萬萬不可自作聰明，牽強附會。剛才這番話要是讓別的仙官聽到了，治你個不敬法典、辱沒古仙人之罪，可怎麼辦？那我便只能求止息仙子給我一條活路，給我一口飯吃了。不與你說了，我真的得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兒啊？有什麼事兒比你親妹妹還重要？各宮法器200年更換一次，上次例行巡檢時，妙法閣中有幾件法器因年久破損，添補至損毀名錄之中。掌管焚元爐的淺雲宮提出，由於此次損毀的器物過多，所以要妙法閣提前將法器送過去，今夜由我送遣。這裡面是不是有紫微瓶？你怎麼知道？他們怎麼能讓你去送呢？我是副掌事，向來就負責這些啊。怎麼了？沒，我就是覺得這夜黑風高的，各個宮都不太平。姐姐，要不然你別去了，換個人吧。你怎麼還操心操到我頭上來了？你就應該多動嘴巴，少動腦子。我真的得走了。不行，帝君，我願意把6界上下所有的棋譜抄錄100遍。抄棋譜可以，換人不行。此事體大，稍有不慎就會6界動盪。此局設下多日，已到關口。焚器之事若忽然換人的話，只怕會打草驚蛇。此次抓捕由本君帶兵，你姐姐不會有事的。可是我上次差點死在魔族手裡，而且這次不光有仙界的內應，還有魔界的奸細，還有一群天兵天將。這萬一混戰一打起來，你肯定只顧6界的死活，你不可能顧我姐姐性命的。
你在质疑本君？没错，我是在质疑你。六界的安危很重要，可是我姐姐的命也很重要。你们设局让她当鱼饵，却不告诉她前因后果，也不问她愿不愿意，你不觉得这很不公平吗？哎，严淡，别过来！不过现在有一个县城想做烈士的人，我愿意代替芷溪。我们是同根双生，我可以用转容诀短暂的变化为对方的容颜，只要所见之人不施法查探，就不会有人知道。这样不会扰乱帝君您的大计。如果出现什么意外的话，也不会给人落下画饼的。画饼？我看六界话最多的就是你，早晚把你的嘴给缝了。帝君，芷溪是我们四叶邯郸一族的希望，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望帝君成全。实在是过早。允了。多謝帝君，严旦願意鞠躬盡瘁，死而後已，來報答帝君的恩情。先至玄倉，户行天機。怎么可能？芷溪，你干什么呢？银灯长侍。总长是要寻你议事，我寻遍整个阁里也都找不到你人影，原来躲在这儿，肆意损坏阁中器物。这妙法阁的差事是多让你生气啊！银灯长侍，我方才是在練功，並沒有故意損壞法器。你上午去偃虚天宫找你的好妹妹了，是不是？别一天到晚拿这副楚楚可怜的樣子對着我。今夜要送去乾雲宮焚化的東西可收拾好了？都準備好了，還不快去把它拿過來！是。七件都在這裡了，送去偃虛天宮吧。是。為什麼？今夜不是該由我護送嗎？剛剛帝君傳來密旨，這批法器轉交偃虛天宮嚴旦護送。妙法閣分內之事，從未有過交托於外人的先例。你們姐妹倆到底商量了什麼好主意，讓帝君覺得妙法閣連這點小事都辦不好？我沒有。你沒有？那你最好問清楚你妹妹，她搶的不只是妙法閣的差事，更是你芷溪的差事。剛剛這個巴掌也不是我給你的，是你妹妹賜你的。雙生之物向來一強一弱，我知道你沒用。但我尋思着，你總比嚴旦強些。若真是我看走眼了，我先下告訴你，妙法閣不收廢物。嚴旦，你為什麼要搶着去送法器？你到底要幹什麼？
你已熟读宫中仙法秘籍，寻常魔界中人不是你的对手。宫外巡逻天兵已得我授意，随时可破门接应。你发髻上的珠钗有以影监察之效，若贼人出手，我即刻便知。能将紫薇瓶添补至焚毁名录之中，必有仙界仙官作为内应，最好试出那人是誰。妙法阁中需要焚化的旧法器7件俱在，烦请燕池仙官查看。只惜仙子办事向来谨慎，我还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深夜办差辛苦，我已让仙师备好了茶水，不如仙子先去屋内稍坐片刻。这本就是我分内之事。何敢叹辛苦二字？依中阁之规，焚化过程需由我親自看到，這樣我回去也好向長師交代。也好，開爐。放開我！放開我！進去。這是剛在後門外逮到的。你沒事吧？這到底是怎麼回事啊？這點伎倆，也敢在我面前賣弄？你是芷溪的妹妹，偃虛天宮的嚴誕。你不是我們潛雲宮的，你是何人？姐姐，小心！严诞，快跑！你打不过他的。姐姐，你快走！我也太厉害了吧！松开！不！这人都倒了，你还要抱到什麼時候啊？吃什麼了？勁兒這麼大？要你管！
要我管？你不是要当烈士吗？能不能有点出息？不能，你没看到刚才的架势，你再晚来点，我都要被烧成灰了。烧了好，本君正好落个清净。哦。参见帝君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我看看。我没事。你知不知道，焚化旧法器是魔族奸细刻意为之，为的是以紫微瓶还有神树之液炼制剧毒。我怕你来此地危险，我才顶替你的。你怎么还跟过来了？多謝应渊君对颜淡悉心教化，令他仙法漸長，只系感激不盡。悉心教化。不过也是他天资聪颖，本君不必鞠躬。多謝帝君称讚，我一定会再接再厲的。对了，那个盐池仙官使了个猫膩，真的紫微瓶在他袖子里，你记得查看。好了，审查奸细此等仙界大事，我们就不参与了。我先送我姐姐回去了，帝君告辞。走吧，姐姐，走了。我们从小一块儿长大，芷溪的功課最好，修為最強。如今颜淡得應淵君的教化，仙法突飛猛進，恐怕早蓋過了芷溪。雙生之物，一強一弱，只怕之前是我們誤把山雞當鳳凰了。說誰山雞呢？誰天資平平啊？你天資卓越，你怎麼不考個仙官啊？你怎麼不當個副長室啊？他要是天資平平的話，我看你是天資奇差。你不光奇差，你還壞心眼兒。你心眼怎麼那麼壞呢？你還跑是不是啊？我幫你去教訓他們。不必同他們置氣了，更何況他們說的也沒錯。帝君不是一早就說過了嗎？我的確是那個弱的。你怎麼能聽那個小人帝君說的話呢？你現在是眾仙子當中最優秀的那一個，你也考上仙階了，並且是仙官，誰還比你優秀啊？可是今日我敵不過燕池仙官，你卻能幾招將他制服。哎呦，我那是碰上運氣了，我不過是恰巧讀了幾本仙書。如果你在偃虛天宮被教習的話，你肯定比我厲害，一招就能把他制服的，真的。我沒有那樣的運氣。你快走吧，就送到這裡，省得銀燈看到又要刁難你了。可是，行吧，芷溪，你記住了，不管別人怎麼說，你在我心裡就是最厲害的，是那個永遠會保護我的姐姐。別瞎想了，那我先走了。別理他們，如果他們欺負你，告訴我。没事吧？怪我教的太快了，不心急，慢慢来。師傅，你不知道他是誰嗎？他很有名的，邯鄲化人解藥池之威啊，那可是段佳話，全仙界都知道。雙生之物，一強一弱，他肯定是弱的那個。別人教3遍，怎麼都學會了，他學幾天也學不明白。不是教得快，是他笨。就是啊。好了，不要議人是非。天資差一點沒關係，可以以聽為主，不用逞強硬學。要是學不清楚，反而傷了自己，那怎麼辦？我不是弱的那個，我能學會。
我昨天在藏書阁翻到了好多本捉妖打怪的细折子，可好玩了。你要不要一起去？严旦，你不能总这样天天逃课啊，要不然可没有教习师傅愿意教你仙法了。那教习师傅讲课讲得太无聊了，哪有看细折子好玩啊？你不去，那我自己去啦。去吧。我帮你收好了，不用谢。这么多年，我刻苦修炼，屈辱忍耐，我咬紧牙关往上爬呀爬，爬进了妙法阁，爬上了副掌事之位，眼看着又要爬上仙阶。我以为努力能改变这一切，原来还是逃不脱一出生就注定的命运。严旦，你天赋异禀，做什么都轻而易举，你永远不会明白的。谁啊？哎，你坐那么高干什么？你仙法那么高强，就算是往下跳，你也摔不死的。你不光摔不死，你还会连累我这个可爱又无辜的小仙士，你可別想不開啊！一步。你幹嘛？你要对我做什麼？我能對你做什麼？拍瓦片會嗎？哦，怎麼樣？我贏了，喝酒喝酒，哎，多喝點啊！哎，喝。咦，来，馬上。哎，你說像你們高階神仙都那麼奇怪，還是只有你那麼奇怪啊？翻烏龜、砸瓦片，其他神仙也會這樣嗎？哦，你就沒有一點正常的興趣愛好嗎？哦，想起來了，有，罰我抄書，讓我補腰帶，逼我下棋，這都是你做的好事兒。哎，這就對了嘛，奇怪歸奇怪，開心最重要啊。我平日看上去很不開心嗎？唉，怎麼會有開心的神仙動不動就去翻小烏龜呢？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已經是帝君了，你還有什麼不開心的？如今奸細已經找到了，事情也平息了，你應該高興才對啊。只怕事情還沒有平息，又要開始了。當你很渺小的時候，很多事情你都可以去改變，就像你一樣，排戲、搗亂、交朋友。一旦身居高處時，很多事情你根本都改變不了。所以你就打算跳樓？看流星。看流星？
那不是凡人的說法嗎？他们都喜歡對着流星許願，但他們卻不知道，其實這只是天上布星的神仙揮一揮自己的拂塵而已。但是他們都相信，自己許下的願望會實現。那你呢？你許了什麼願望？6界太平。嗨，怎麼會有這麼虛偽的回答？怎麼可能有人許願不是為了自己啊？那你告訴我，你許的願望是什麼？只是為了自己嗎？當然了，還有我姐姐跟我朋友，我也會幫他們一起許。你身為帝君，心裡就只有6界，難道就沒有什麼求而不得的事情，還有關心在意的人嗎？對我來說，維護6界的安好才是最重要的。除此之外，我心裡裝不下其他。6界之戰，仰息萬餘年，如今魔族的興起正在暗潮洶湧。若戰爭一旦開始的話，這萬年的努力和平靜都會化為虛有。那如果旁人不知道你的犧牲呢？或者像9級1族那樣被人遺忘，或者被人唾棄，你也願意嗎？作戰不是為了美名，也不是為了被銘記，而是為了停止戰爭。見過生靈塗炭，就不想再看到往日的景象再出現。還好我生在太平盛世，不用想那麼多。有些事情是一定要經歷過才會懂。不過你這樣也挺好，一個無憂無慮的小仙，什麼也沒有經歷過，不用去想，那就希望自己的願望沒有白許吧。好了，不說這些了。你努力排戲，無非是想在瑤池盛宴表演時拔得頭籌，好讓帝尊賜你一個恩典，對吧？那你說說，你心裡不虛偽的願望是什麼？找靠山啊。那本君這座靠山不好嗎？帝君，您是仙塵不染，我不配。我想找的是我姐姐芷溪這樣的靠山。如果她以後升了仙階的話，就要下凡歷難。可是我姐姐她不喜歡凡間，所以我想請帝尊讓我代替姐姐下凡。等以後我姐姐成為更厲害的神仙，我就可以到她的宮裡給她捏腰捶腿，蹭吃蹭喝。那偃虛天宮也能蹭吃蹭喝，你為什麼不留下？哎，其實我這個人吧，就自由自在慣了。我呢，帝尊急召，速請銀元帝君玉清宫议事，烦請從速通傳。帝君，您怎麼從這兒出來了？您酒氣深重，這般不勝杯勺，恐怕有違帝尊對您恬淡客氣、秉玉絕緣的期望啊。今夜抓捕奸細，審訊多時沒有結果，本君無法安睡，這才小酌了幾杯。我將天庭的兵房重新設計了一下，仍然覺得不太穩妥，本想着明日早晨奏稟帝尊。帝君思慮周全。先使陶子氣剛剛在此來函，帝尊又得知了淺元宮一宮長室謀逆通敵之事，憂心難眠，因而傳喚。這幾日宮中來了幾隻靈雀，正在房上築巢。看来当帝君
也没有什么滋味儿，还是当小仙来得快乐一些。你此去需万事谨慎。魔界暴乱无休，天庭兵防调整，为的是有备无患。日後如何，尚未可知。我们是一同經歷過創世之戰的兄弟，你還有什麼可不放心的？要我說，天牢裡那幾個謀逆的仙官和賊子都是硬骨頭，他們若不肯招，殺了便是。我提着他們的人頭丟到魔界去。這虛實才算是探得徹底。若真有萬一，這天庭也算是師出有名啊！啊？很好笑嗎？桓欽，創世之戰時，你衝動魯莽，老是頂撞帝尊。這些年我還以為你改了性子，沒想到你還是如此強硬。要是你這麼衝動魯莽下去的話，我怎麼放心你下界？應淵君這般為我考慮，若讓天庭裡的仙子仙娥們聽到了，一定又要心裡面編排我了。參見帝君，參見冀都星君。是你？帝君未雨綢繆，調整天庭布防，披香殿這樣的閒置公寓也能得到恩惠，增派防守，實在是帝君眷顧。披香殿，你何時對看戲聽曲感興趣了？宮中仙士說我鬱鬱寡歡，無趣得很。正好，該尋一些正常的興趣愛好了。也好，你鬆發些，下面的小仙才敢快活。我還要回宮收拾一下下界的行囊，先行一步了。桓欽，凡事謀定而後動，若有異常，先發信回天，再做計劃。知道了，囉嗦。走了。